这人家是出了柜了，还人家鱼皮都退了呢。你这耳机都不能塞进吧？耳机也好。我错了。兄弟们，今天咱们就做全鱼宴。哎，鱼真好拍呀、啊！兄弟们，六种鱼咱们做六种做法，鸭嘴鲟、鲤鱼、草鱼、鲫鱼，还有两条麦穗儿，你看还有筋儿呢。来点大葱，来点大姜，再来点咸盐、胡椒粉、料酒，腌上十分钟。老雷，你在哪吃着呢？穿个刚到的苹果手表，急忙刚到的啊。呀，这个不便宜了啊，才哪儿发财了呢？没有发财，这是我坐在这儿免费领的。人家厂商为了四月推广大版本更新，搞了一波大幅的升级，不仅准备了10000台苹果14，还额外准备了苹果手表、电脑和平板，来吸引新用户。产品任意组合发货，完成任务你也能领，说不定一回一次性全拿出来了。这些东西嘞，不是以前反正就光有苹果14哎，你反正就版本链接了。你现在点击我左下角全新专属链接，进去后点击下载，然后注册上线生成集就可以填好地址等发货了。我这两个就是这样领的，都全是全新正品，还带1年保修，想要就赶快下载去吧。有位六成热，开始杀鱼。好的。卧龙，卧龙凤雏。煎好之后，放到捣碎，加入开水。接下来做大蒜烧鸭嘴鱼，姜粒、蒜子炒黄之后，放入大葱、豆瓣酱、火锅底料、花椒、大料、干辣椒。豆瓣酱炒香，炒出红油之后，放入鸭嘴鲟。到，啤酒干头，来加点水。味精、鸡尾、胡椒粉、不要钱的蚝油，加里头。生抽，春哥，哎，再炖上15分钟。加入山泉水。麻辣现象，多吗？这样 beautiful。 走，红姐啊，来，刚合适。Hello。哎。来，咱们就坐。来，开饭。卧龙凤雏，跟人也是一样。哎呀，这个真好吃，你看吧。今天我看你能吃几条鱼？上次你说吃20个，一腿你就吃一个。来，你先。老雷。这条鱼是比市场买的鱼好吃，这不是挑的，这是忘的。把它捏不住，让它捏上，好嘞。
站住！别这翻译啊！别别别！翻译！来拿过来，我给你讲。